运动算力的特征，相当于说找一个运动最优解啊。我现在关心的是线路设计。那么线路设计这个线轴，这2012里又出了什么新鲜的功能啊？那么这里我们就可以通过定义线轴可以看一看，它这个帮助文件 SolidWorks 2012新增功能，就相当于说它提出来了，从2012相对于2011多出来的那部分功能啊。这个随着时间的这个推移，这个功能越来越多，而且在每一个版本当中，它都会后续的不断还要加 SP0、SP1、SP2 等等，一直加到 SP4， 那么就又出现一个新的版本了。这就是SolidWorks 的基础知识。SolidWorks 2012的用户界面。SolidWorks 2012与 SolidWorks 2011用户界面区别不大。从这个窗体中我们可以看到，也是分这么几部分。第一部分就是管理器窗口，在屏幕的左侧，特征树啊全部放在这里。我们这里还有不同的标签，这有这个配置的标签、公差的标签，还有这个图片渲染的标签。我们最常用的就是这个特征树啊，它反映了我们这个建模的过程。最上面呢，这就是菜单栏啊，这和 Windows 的这个界面这都是统一的啊。这个一般开始里头都是一些文件的基本操作，新建文件、打开文件、关闭文件。从零件制作工程图，也就是目前做好的3维零件，把这个3维零件直接转成工程图，那么你就选择这个按钮。要把零件制成装配体，从这个零件做成一个新的装配体，那么这就可以选择这个按钮。保存另存为页面设置、打印预览、打印还有出版上，这个出版的就是属于交流了，网际之间的交流。我出版到3D Wire，3D Wire 以后从3D Wire 里做一些动态文本的制作，可以制作动画、制作图片、安装过程、维修过程等等。出版到eDrawing，就是我们这个文件可以进行极度的压缩，大量的压缩，空间很小，之后呢还能把一些关键的信息给隐藏。你像我们设计完结构尺寸之后，这个尺寸我还想保密，但是呢这个结构形式还需要别人去看一看，相当于做一下宣传。那么这个时候怎么能把尺寸保密住，而又把外形给人家看到呢？还能显示成动态的呢？那么就用这个eDrawing打包和发送。打包，你像我们这打包这命令，这是我们在装配体里经常要用到的。我们经常碰到的问题就是说把装配体发过来，结果人一发就把装配体的文件发过来了，没有把里头的那个零件发过来。这样的话，这个用户你是打不开的。你打开一个装配体文件，你打不开，这必须得需要里头所有零件的文件都齐了，这才能打开。而有的同志这个在进行设计的时候，由于结构形式非常复杂，他把这个零件放到很多个目录下面了。那么这个时候你要是把装配体往外面传递，你怎么能把所有的零件全包含呢？那么就通过这个打包命令就可以是吧？我们一点这个打包命令，那么这个零件包含的所有的，这经常是用在装配体中。这个装配体中所有有用的东西全部它能一次性的打包走。你像我们这里一个滑动轴承，这是个装配体。你像我们这都是底下只有4个零件，我要把这4个零件连同装配体文件一次性的全部给它打包出去，相当于说全部给它保存成一个文件。这样的话，你把这个文件交发给其他人，其他人把这个文件一展开之后，就能把你这个装配体完好无损的打开这样的话，这个打包命令经常是我们传递文件的时候经常用到的。重装还有这个什么查找替换，这就跟Word 里那个 Word 相似编辑菜单，相当于说是什么复制粘贴是吧？或者是重建模型、
显示一下模型，提高一下内存利用率，通过压缩解除压缩，还有这个系列零件设计表，这都是藏在了这个编辑的这个菜单中。视图也就是咱们现在 SolidWorks 软件里头，它这个显示成什么样子，你要把哪些东西要显示出来，这个视图呢可以帮助我们来进行有针对性的显示。你像我们这个图吧，我们要显示出我们这个临时轴，那么就点视图，你点临时轴，哎，你看这个临时轴线，这就出来了。我现在我不想看到临时轴线，那么你点视图，再把临时轴你给它取消掉，你看临时轴这就没有了啊。这就是视图，实际上就是控制我们整个屏幕你要显示成什么样，都在视图这个菜单里。插入，那插入呢，就是我们所说建立零件，那么需要一些特征，是吧？需要一些表格，需要一些注释。那这个插入里全是我们的一些常见的特征命令啊，大部分的特征命令都藏在了插入这里面，是吧？插入凸台特征啊，这里有可以包括拉伸、旋转、扫描、放样、边界，还有加厚。插入切除特征，切除里头也有拉伸切除、旋转切除、扫描切除、放样切除、边界切除，还有这个加厚以及使用曲面，这就是同属于切除的。还有一些通用的特征，你像我们圆角、倒角，还有这个简单的直孔或者是异形孔。异形孔就是直接打螺栓呐，是吧？直接打个螺钉孔，是吧？或者阶梯型的螺钉孔，是干这个的。拔模啊，这个咱们做模具拔模。抽壳啊，就从实体简单的生成一个具有非常小厚度的这个壳体的时候，抽壳。生成加强筋，缩放比例，整个模型缩放比例。模型的表面鼓起来，圆顶。自由型模型的表面生成更复杂的这个曲面。那个变形也是在零件的整体或者一个表面发生几何形状的改变。压凹，零件的可以把一个实体嵌到另一个实体中间，相当于说我们那个印章或者印撮一样。还有弯曲特征、包覆特征啊，分割、移动、删除，这都是我们特征里常用的。特征里插入菜单里还有一个就是阵列及镜像，这就是相当于说我生成一个特征，其他特征跟它相似，基本是一致的，只不过位置不同。这样通过线性阵列、圆周阵列、镜像，或者是表格驱动的、草图驱动的、曲线驱动的、填充阵列，那一次性的就生成了，是吧？你像我们所说的那个天花板上面的孔，你就打一个孔之后，一个线性阵列，整个那一面墙全是孔了。这实际上这就是阵列的用的。扣合特征，这就是需要用到扣合的，是吧？我们所说那个塑料件合到一起，咵一个塑料扣给卡住，这就属于扣合特征。FaserWorks 就是属于特征识别，相当于我们从其他3维软件里导进来模型之后，我把它变成 SolidWorks 里头自身能认识的特征的，就需要用到 FaserWorks。曲面的相当于说我们专门制作曲面零件的时候，这属于一个菜单啊，这里头的这个都是生成的是曲面的，拉伸曲面、旋转曲面、扫描曲面、放样曲面、边界曲面等等，这都是跟曲面有关的。面呢，就是不光是曲面了，你这个实体表面的面也可以进行处理，曲线啊，生成的是线啊，这是2维的或者是3维的曲线，这就用这个曲线这里。参考几何体就是我们在做草图的时候，这时候经常都得需要一些基准面啊，或者我们在做阵列的时候需要一些基准轴啊，是吧？我们在施加应力分析的时候需要坐标系啊，这时候都要插入参考几何体啊。钣金特征呢，这就属于我们做的零件，如果用的是钣金零件，用的钣金零件的话，那么我们就需要在这个钣金的这个菜单里面来找。焊件也就是结构件，那么我们
也就是那个钢架啦、钢梁啦，我们需要做这种零件的时候，那我们就通过这个插入焊件里头来操作。我们如果要做模具的话，那么也是通过这个插入模具菜单来做，也就是这个插入这里是我们建立特征的常用的命令全在这里。工具菜单呢，这就是我们有一些呢是在草图，有一些草图的特殊的一些工具绘制有这个一些命令藏在这里。我们也可以进行这个什么加工分析啊、有限元分析、流体分析，对吧？我们还可以测量它的不同点的长度啦，这个零件的这个质量是什么样，重心在哪儿，对吧？它这个截面属性是什么？这样我们都可以在这个工具里面查到。窗口里呢，就是为了这就和我们 Word 的使用是一致的，就是我们在这一个屏幕里，现在你要看到哪个零件，那么你就通过窗口来选择。帮助菜单呢，这就是我们在进行自我学习的时候经常要用到。这个命令是什么意思啊？是吧？我们拉伸凸台一点，这拉伸凸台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呢？那么你就可以点这个右上角的帮助菜单，这拉伸命令，它的含义就给你解释出来了。你就可以通过这个汉语的帮助进行自我的学习。这是我们所说的这个菜单栏。工具栏，工具栏就是把菜单栏里的命令给它放到工具栏里，这样操作起来更方便而已。图形区中间这图形区，我们放置的这个我们模型主要显示的就是显示在图形区域里，是吧？工程图、装配图都显示在这个区域里。右面这个呢，这就是任务窗口啊，我们要给它跟设计库有关，那么你就点设计库的标签。你说我要跟图片渲染有关，就点这个外观渲染这个标签就可以了。右下角这地方呢，这就是状态栏，显示一下你目前正在工作的时候它的状态是什么啊？你看我们正在编辑草图，因为底下给你提示了，你这鼠标带的位置，这底下坐标值给你显示，这个草图已经处于完全定义了。你现在工作正在编辑草图3呢，你看这个状态栏就相当于给我们进行提示啊，这就相当于我们右下角的状态栏，这就是我们这个 SolidWorks 的这个软件的界面。我们讲文件的基本操作，也就是在菜单中的文件。那么这里文件的基本操作，它因为这个 SolidWorks 和 Word 是相似的，都是基于 Windows 平台开发的。那么你像我们这里的一些命令都是通用的。新建一个文件，那么你点新建，新建的 SolidWorks 文件窗体将弹出。这里呢，它对你进行一些提示。你要新建的是个零件文件呢，相当于一个单独实体；你还是做一个多实体的呢，相当于装配体；或者说你在做零件或者装配体的工程图呢，你是在做哪种类型的文件？它这里要给你一些提示啊，你要选哪个，这样它要生成不同的文件类型的。如果你点高级呢，这里呢还有一些这个通用的一些模板啊，我们的装配体啊、零件啊，或者说 A0 的工程图、A1 的工程图啊、A3 的工程图，这你都可以通过左下角的这个新手按钮可以来回切换。咱们经常常用的就是这个基本的这个操作，基本的这个相当于说这个基本这个界面。你看我们这里新建一个零件吧，那么一点新建，一点确定，这就弹出一个新的界面。这时候这就是我们处于一个新建零件文件的状态，你就可以在这里面进行文件的操作，是吧？建模啊、修改啊、这个渲染啊等等。下面讲选择操作，选择的基本操作。因为我们这个SolidWorks 软件也是基于面向对象的，就是你要操作什么，你要先把那个对象找到，找到这个对象以后，这才对它进行修改啊、删除啊、什么渲染等等。那么首先第一步，你要把它能正确的找到，你找到的是这个面呢，还是这个边线呢，还是这上面这个端点呢？哎，这就属于我们所说的这个选择。这选择这个菜单一般就是我们通过这个右键就可以找到了。你像把鼠标往这个特征上一放，它会
以就近的面儿都给你进行高亮度的显示，给你一个提示啊。你像我们这里往这个边线上一放，你看这个鼠标的右侧，你看就放了一根线了，变成。你看你往这个圆角这个面儿上一放的时候，这时候鼠标的右侧，你看它就是一个小平面，绿色的平面。这个时候，这实际上这就是它给你一些提示。你要放到顶点上，你看它右侧就是一个点，啊，这个选择呢也可以都在我们的这个右键中你可以找到。你让我们选择这条边线的中点，这中点这就给你高亮度显示了，是吧？这一根直线的这长度到底是多少，你也不清楚。那你看要选择中点的话，这再来回通过尺寸标注量，这不就麻烦了吗？直接你看我们直接就是点右键选择中点，这就可以了啊。这个我们这里还可以通过什么轮廓选择，把轮廓选择工具都可以把这个外形的轮廓全部都能选择出来。视图的基本操作，也就是这个屏幕显示我是按照什么形式显示出来，这个视图显示那就藏在这个我们绘图区的上方啊。我们要显示一下这个按照这个线框图显示，那么你看出来的就是线框图。我们如果按照这个带有一定的这个虚线的，你看这个虚线也将显示出来啊。我们经常都是带边线的实体来显示。这个我要显示这个左视图啊、俯视图，你看这不都可以吗？前视图啊，或者说你直接按空格键，一按空格键，这个视图的这个方向都给你提示了。你说我要看等轴测图，一双击，等轴测图就出现了啊。你说这个我有一个特殊的一个视图啊，我以后每次都想看这个视图，那你也可以给它保存住嘛。你看我每次都想看这个视图，那么你先按空格键，完之后在这里新视图，你可以在这里命名一下嘛。好比说我这个视图是一个新视图1，单击确定。那么这个时候你看你这个在零件处于任意状态的时候，你只要按一下空格，一单击新视图，新视图就又出现了。这是为了你显示方便，这就属于视图的基本操作。参考坐标系，参考坐标系呢，这是主要是为了方便 CAD 数据的输入及输出，方便这个电脑的辅助加工。你像我们要用到 CAM 的话，那么XY 平面是哪儿？你可以能不能把 XY 平面的这个原点又定义到其他点上啊？或者是方便质量特性计算。这个坐标系这都是为了我们这个数据导入啊、加工啊，还有一些特征计算用的。这个参考坐标系，它放在是插入参考几何体中的坐标系，一单击，参考坐标系的这个窗底左侧这个属性栏弹出来了。这个属性栏中，这就给你提示了，你这个新建的这个坐标系，这个坐标系的原点，你准备放在哪儿？这个坐标系的 X 轴是什么方向 ？Y 轴是什么方向？通过前面点这个左侧的这个反向按钮，你可以实时的改变方向是什么样啊？这个坐标系的点 X 轴是哪个方向啊？这个 X 轴是红色的，你可以通过来回反向变换，可以调整坐标系的方向。这就是参考坐标系。基准轴，基准轴的作用主要是用于我们绘制图形，或者是进行圆轴阵列的时候，需要有一个参考的轴线。这个轴线就是基准轴。这个基准轴呢有两种基准轴，一种是临时性的，你通过视图你可以单击临时轴，哎，这是临时性的这个出现的，它这个可以通过这个显示的这个控制可以让它消掉。这个临时轴有时候在一些特征当中啊无法选中，这样的话就得需要你自己建立一个基准轴，参考基准轴，
那么这个参考基准轴，它的位置就是在插入参考几何体基准轴按钮上，一单击基准轴按钮，那么这个基准轴的属性栏将显示出来，在左侧。他问你这个基准轴，它是基于哪一个参考实体的呢？一般都是圆柱面的，是吧？你像我们这里，它底下都也有给提示了，你通过2个点，你也可以设置成一个基准轴，因为轴嘛就是一根直线，你怎么样能把这个直线给它确定下来？这底下就给你一些提示，是吧？你要说你是用2个平面的相交的那根线作为基准轴呢，你还是用这个圆柱面的轴心作为基准轴呢？你这都可以选择的。你看，我们就想用这个圆柱面的轴心作为基准轴，那么你看这个黄色的，这就是你生成的基准轴。单击确定，基准轴就生成了。参考基准面，参考基准面呢，是它的作用是主要作用就是我们在绘制草图的时候，一定要在一个平面上绘制。那么这个平面，如果你要不是模型的表面，那么你像我们在这个屏幕的左侧要绘制一个草图，这你是无法绘制的，必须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平面才可以。那这个平面，这就是参考基准面。参考基准面它的位置是插入参考几何体基准面，这将弹出基准面的属性窗体。这个属性里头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左侧的这个按钮，你就可以知道这个基准面是怎么建立起来的。也就基准面是一个平面，它这个平面如何确定一个平面啊？那么这里头就有这个第一参考啊，第二参考，相当于说一些基准啊，我们要和第一个平面，要和你选中的一个平面平行。那么你看这个黄色的就是参考基准面，平行那是多少啊？